我去做掉头狼，狼群就不攻自溃了。将军不可以身犯险啊！是啊，肯定还有别的法子。再拖拉下去，遇水就要失手了。除了我刘伯生，你们谁爬得上去？这……就算爬上去了，你们谁杀得掉那头岩鹿？我可以。太史兄弟。 你怎么也来了？来助将军一臂之力。能行吗？哎，这事儿可不能开玩笑。将军难道不信文殊将军的眼光吗？好，就麻烦你了。等接近谷仓，我们就对狼群发起攻击，给你打个掩护。
老张。哎，小子，又是你。哎，老张，刚刚那个叫什么来着的？金戈十重，5000，无二价。哎，怎么就涨价了？哎呀，不要，不要拉倒。这位老张，这是打算去哪儿发财？哎呦，是刘大人呐！还能去哪儿啊？您御水这儿就是宝地呀。刚刚妖魔袭击，你这摊子也受了损伤。我让几名弟兄过来帮忙，祝你早些重建。哦，那怎么好意思，如此劳烦刘大人。举手之劳而已，你也给子胥一点方便，如何？啊？也不白要你的，给个实惠点的价格吧。行，300。子胥，你救了我兄弟和御水的百姓，一点答谢，请千万不要推辞。我确实有急需，就却之不恭了。好。文殊将军，博生将军有请。还有军务在身，失陪。仙儿，我们走。